地主柯甲宏伫土拉大诶，甲关姓帝国诶面头前结拜。一个当嘉宾，你骂我，你也是无变，感官安尼啊酷死。全嘉宾，做人不要欺人太甚。这十五年来，我经常想起你，希望可以重新遇见你。你这个不正经，顶边已经放你耍一摆啊！你竟然搁对阮小妹高高定，你真正是不知死活。我自细汉就决定啊，我一定要做你的新娘啊！拍门后啊，就要来找查某囡仔出门，你袂感觉见笑？徐月红啊，真的是表里不一。像我这种背景的人，从小到大要什么东西我得不到。城堡。